很多人一到冬天就咳嗽不停，一直吐痰，总以为是因为天气冷或者感冒还没彻底好。但其实如果每年冬天都这样咳嗽咳痰，而且连续2年都超过3个月，那可能就是得了慢性支气管炎。慢性支气管炎就是气管和支气管的黏膜还有周围组织长期发炎，这会让气道里多出很多分泌物，黏膜也会肿起来，纤毛功能也会变差，所以会一直咳嗽咳痰。时间长了，气道的结构会变窄变硬，影响呼吸，造成肺功能的永久损伤。这种病的发生机制与多种因素有关，长期吸入有害气体或颗粒物会刺激气道上皮细胞，让它们受损脱落，还会让粘液腺体增生，分泌很多痰液。纤毛是气道的重要防线，如果它的摆动能力被抑制，痰液就排不出，反而加重感染和炎症。久而久之，气道壁会变厚，弹性变差，最终可能会发展成慢性堵塞性肺疾病。引发慢性支气管炎的病因可多种多样，一般是因为长期抽烟引起的，烟里的有害物质会伤害气管，导致发炎。在空气污染严重的地方生活的人比如矿工和建筑工人，容易得这个病。症状包括长期咳嗽、咳痰，尤其是早上。慢性支气管炎通常多为白色泡沫样痰，合并细菌感染的时候可出现黄绿色浓痰。病情恶化时，患者会感觉活动后喘不过气，安静时也会呼吸困难、胸闷或喘息，尤其空气质量不好的时候更严重。慢性支气管炎若不及时治疗，可能导致慢性堵塞性肺疾病，引起呼吸困难且不可逆，长期缺氧可能导致肺动脉高压和肺源性心脏病，表现为下肢水肿、乏力和心慌，所以一定要及时就诊。医生会根据症状和检查结果进行诊断，包括胸部影像学检查、观察肺部变化、肺功能检查、评估气流受限程度，以及血常规和痰液检查，确定感染情况和指导抗生素使用。如果确诊，医生还会根据病情的不同，选择不同的治疗方案。物理疗法比如胸部拍打和体位引流，有助于排痰。常用的药物有支气管扩张剂，用来缓解气道痉挛；糖皮质激素用来控制炎症；祛痰药帮助痰液排出；抗生素用来治疗细菌感染。有肺炎链球菌引起，可能用青霉素类抗生素。若为流感嗜血杆菌，一般首选阿莫西林、克拉维酸。对于一些合并严重肺气肿、肺大泡、且经内科治疗无效，出现呼吸功能严重受损或反复发生气胸的患者，可考虑手术治疗。在治疗期间，患者要保持空气清新，以减少呼吸道的刺激。适当锻炼能增强体质和心肺功能，但要注意选择适合自己的强度。均衡饮食，多吃富含维生素的食物，可以提高抵抗力，保持良好的心态，积极面对疾病，对康复有好处。如果你已经得了这种病，而且经常反复发作，平时可以试试把枕头垫高一点，这样有助于你在晚上呼吸时更顺畅，减少痰液积聚。对于普通人预防慢性支气管炎，首先别抽烟，然后注意工作环境的保护，戴口罩，装冲锋设备，减少粉尘和有害气体的吸入，打流感疫苗和肺炎疫苗，可以预防呼吸道感染，减少急性发作。还有要加强锻炼，比如散步、慢跑、游泳或者骑自行车，每周至少150分钟中等强度的有氧运动，提高身体素质，增强免疫力。饮食上要注意营养均衡，多吃富含抗氧化剂的食物，比如新鲜水果和蔬菜，同时适量补充优质蛋白。